家好，就是我跟我姐平常都会去前联买东西。那我们平常都会是买，比如说鸡蛋跟鸡胸肉，就是都会煮来吃，就比较健康。那可是，在有时候都在前联呢，会看到一些比较神奇的东西，就是平常不会去买的。那我们今天就想说来买买看，那我跟他盲测，一个人选两个看起来眼顺眼的东西。那我们就选了这四样：小炒战斧猪排，这个是什么？鲜鱼汉堡鲑鱼啊，鲑鱼汉堡排，三文鱼，然后又是三文鱼，玉香，因为它这个看起来指南什么正南宫哦，正正宫是吧？它有期间限定啊，哦，这看起来比较厉害，有小妈煮，所以想说买了。那这个是饭后甜点。就是蓝莓看起来蛮好吃的，蓝莓法式，它只要加法式这两个字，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好吧，我现在就来试吃喽。嗯，你就一口吃掉啊。不太喜欢，很因为香草味太重，太甜了。对啊，味觉的，我刚好抽吃一个，太味觉那不行。嗯，还有鲑鱼饼，你直接咬一口吧。鲑鱼汉堡排，不过这种喜欢那种意式香料的人，应该蛮喜欢，香草味超重。这个肉，咬不了。来第二个鲑鱼汉堡排。嗯，也是还好，但我觉得它鲑鱼味蛮重的。嗯，这应该会有人会喜欢吃啊，但我比较喜欢吃自己做的。你是养生人。对啊。我自己选的。嗯，我比较眼光啊，就比较好吃。哈哈。这个真的会一口接一口。好，你等个吃完好了。没有没有，芋头味很重。然后那我等一下要吃一个，我觉得它的，那我还没吃，它的香料味比较淡一点，就是不会那么假假的感觉。因为它是正蓝宫哦，健康食物，我这是整个吃掉，那蛮好吃的。哎，第三个蓝莓，第四个了啦，第四个大四蓝莓大子抓个羊，这看起来就通通不差。嗯，超好吃。拍一下里面，里面长这样。这个我还没吃。它的马蹄没有那么黏，黏，它是很快就可以吞掉。所以懒人必备，懒人必备啊！懒人必备，不想咬东西必吃。味道很甜，但蓝莓味很重。所以100分吗？对啊，100分。然后等一下也吃一个。好，当然我全部都吃完啦，都吃一遍。那我们现在来排名一下，这个就是第一名啊，真的蛮好吃的。但它好像有期间限定，所以可能来不及了，搞不好明年会有。然后这个第二名还不错啦，比外面卖的好吃多了。然后这个就这两个三第四名，不是我的菜，太重口味，香料味太重，可能重口味也会喜欢吧，真的。好，就这样啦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人生的姐姐，希望她的插画能更多变化，但她目前的时间已经不够。影片目前是我用工作的剩余时间放假帮她剪的。如果一直没有人订阅，我会正式跟她罢工。我们姐弟能不能和平相处，就靠大家了。因为我真的超级少在剪片，剪得不好的话，有建议都可以留言给我，我都会看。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